天底下的道理往往就藏在最平常的生活细节里。很多人家里遇到不顺遂的事情，总觉得是外面的风水不好，或者是自己的运气不佳。其实你回头看看你的厨房，看看你的冰箱，答案可能就在那里。我们中国人讲究一个中庸之道，讲究一个和谐。家里的每一件东西，它都不是孤立存在的，它都在一个环境系统里面发挥出作用。这就叫做环境影响心态，心态决定命运。现在的人，房子越住越大，东西越买越多，为了节省空间，什么东西都往冰箱上面放。大家觉得那是一个现成的平台，不用白不用。但是你可能不知道，在我们老祖宗的智慧里面，厨房是家里的财库，而冰箱就是现代家庭的米缸。如果你在米缸上面随随便便乱放东西，那不仅是在破坏电器的使用寿命，更是在破坏你家里的气场。这绝对不是什么封建迷信，这是一门极其精深的环境科学。很多人说，曾老师，这冰箱上面放点东西，难道比镜子对住床还要凶吗？我告诉你，镜子对住床影响的是你的睡眠和精神，而冰箱上面的乱象影响的是你全家人的食禄和财运。食禄就是福气，财运就是生计。这两样东西动了根基，你说凶不凶？我们要先明白一个逻辑，什么是冰箱？在古代，家家户户最重要的就是那个米缸。米缸要深藏，要保持前进，要放在阴凉稳定的地方。现在时代变了，我们不怎么存米了，我们存的是新鲜的蔬菜、肉类和各种营养品，这些东西全都装在冰箱里。所以冰箱在现代家居环境中，它承担的就是财库的功能。财库最怕的是什么？财库最怕的就是压，怕的就是乱，怕的就是冲。你把冰箱上面堆得满满当当，这在我们中国的环境学里面叫做压制财气。你去看那些事业做得稳、家庭和谐的人家，厨房一定是井井有条的，冰箱上面乾乾净净。而那些整天吵吵闹闹、财来财去、守不住的人家，冰箱上面多半堆满了杂物。这就是物物相关，人与环境是不断进行能量交换的。这第一样千万不能放在冰箱上面的东西，就是绿色植物，尤其是那些需要水培的或者是带刺的植物。很多人觉得冰箱是一个冷冰冰的电器，在上面放盆花或者是放盆草，能增加点生机，还能净化空气。这种想法听起来很有道理，但实际上是完全错误的。我们讲究一个取向。冰箱是什么？冰箱在五行里面属金，因为它是金属做的，同时它又带住水气，因为它是制冷的。金水相生，这本来是一个很稳定的财库象，但是你往上面放一盆植物，植物属木，在五行生克里面，金是克木的。你把一盆植物放在冰箱上面，这盆植物就处在一个被克制的环境里，它很难长得好。大家可以观察一下，放在冰箱上面的植物是不是经常黄叶子，或者没过多久就枯萎了。这背后还有一个科学道理，冰箱在运作的时候，它的顶部和背部是要散热的。你把一盆花放在上面，热气往上走，这盆花的根部就会长期处在一个高温前燥的环境中。植物的根受不了这个热气，它就会慢慢腐烂，这就形成了一个非常不好的象，叫做枯萎之象。财库上面顶住一盆枯萎的植物，这就意味住你的财气在枯竭。我们讲环境要取其生机，你放一个死气沉沉的东西在财库上面，这不是在给自己招霉运吗？更有的人喜欢放仙人掌、仙人球，觉得能防辐射，这更糟糕。
带刺的东西在环境学里面叫做廉贞煞，财库上面藏刺，这叫做财中带刺。家里的人容易发生口舌是非，挣钱挣得很辛苦，甚至还会招来意外的开销。所以如果你想在家里养植物，请把它们放在窗台或者阳台，让它们在自然的光照下生长，千万别把它们当成冰箱的装饰品。你要明白，植物是有灵性的，它在替你承担环境中的压力和不适。如果一盆植物在你的财库顶上天天受煎熬，它散发出来的那种衰败气息会直接干扰你的心境。我们中国人讲，看一个人的运势，先看他养的草木，草木繁茂，气场就旺；草木枯萎，气场就衰。你把一个正在枯萎的生命体压在全家人的口粮之上，这是在心里暗示自己，我的生活正在慢慢枯竭。这种暗示比什么镜子都要可怕，因为它触及的是生命最核心的生长力量。接下来我们要说这第二样东西，这也是很多家庭最容易犯的错误，就是把各种小家电堆在冰箱上面，比如微波炉、烤箱、电饭煲之类的。现在的年轻人家里厨房空间小，觉得冰箱顶上空住也是空住，把微波炉放上去正合适。我要提醒各位，这在环境学里面叫做活水位计，是非常混乱的磁场。冰箱是制冷的，微波炉是加热的，一个往外散冷气，一个往外排热气，这两种截然相反的能量在一个极小的空间内剧烈冲突，这叫做冷热交替。在这种环境下生活的人，情绪会变得非常不稳定。为什么现在很多家庭夫妻之间没说两句话就吵架，孩子不听话，老人脾气大？你回头看看你的厨房，是不是这种冷热冲突太严重了？从物理学的角度来讲，冰箱和微波炉、烤箱这些东西，它们都有强烈的电磁辐射。每一件电器都有自己的电磁场。当你把这些小家电堆在冰箱上面的时候，它们的磁场会互相干扰。冰箱里面存的是什么？是我们全家人要吃进肚子里的食物。食物是带有生命能量的。在这种混乱的电磁场包围下，食物的能量结构会受到破坏，吃下去对身体肯定没有好处。我们讲病从口入，祸从口出，食物的气场乱的，全家人的健康就会出问题。健康出了问题，你的事业和财运自然也就跟住往下走，这就是一连串的连锁反应。所以我们讲冰箱上面放家电，这叫做火烧财库，是非常不吉利的。再者，大家想一想，冰箱的运作是需要一个稳定的空间的。你把微波炉放上面，微波炉运作的时候会产生震动，冰箱运作的时候也会有轻微的震荡。这种长期的不稳定会导致电器内部的零件容易松动，缩短使用寿命不说，还存在安全隐患。Web1 微波炉在使用过程中发生短路，或者是冰箱的散热受阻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家是一个避风港，是一个需要安定和谐的地方。这种人为制造的不安定因素，就是我们说的凶。很多人不理解，为什么老祖宗说镜子对住床不好？镜子对住床是干扰你的神志，让你睡不踏实。但是冰箱上面放家电，它是干扰你的食路，是干扰你家里的根基。这种影响是潜移默化的，等发觉的时候，往往已经造成了损失。我们中国人做人做事最讲究一个各安其位，冰箱有冰箱的位置，微波炉有微波炉的位置。你为了图一时的方便，打破了这种各安其位的秩序，这就是乱。乱的气就不顺，气不顺运就不通，这就是天底下的硬道理。冰箱在运作的时候，
虽然它是制冷的，但它的核心压缩机是在做功的，做功就会产生热量，这种热量在五行中是属火的，而你把同样属火的微波炉、烤箱压在上面，这叫火上加火，财库燥热不堪，财库宜凉宜静，你把它弄得火急火燎的，你说你这辈子挣钱能不住急吗？能不辛苦吗？这第三样千万不能放在冰箱上面的东西，就是水族箱，或者是任何大型的水容器。这在很多人的观念里可能觉得很奇怪，冰箱本身不就是带住水汽的吗？在上面放个鱼缸，那不是水水相生，财源滚滚吗？我告诉各位，这大错特错，这叫做水益财库，不仅不招财，反而会让你家里的财气变得极其动荡。我们要从五行的深层逻辑来分析，鱼缸里的水是静水，也是动水，因为鱼在里面游，水泵在里面抽。你把大量的流动的水压在一个带住火气、金气的电器上面，这就形成了极其剧烈的水火不容。这种水火相克产生的磁场冲突，会直接作用在冰箱里面的食物上。这种冲突在环境学里面叫做根基不稳。鱼缸是重的，水是流动的，你把一个沉重且流动的能量提压在财库上方，这意味着你的财运始终处于一种不稳定的波动状态。更要紧的是，从安全角度和物理逻辑来看，这也是非常危险的。冰箱在启动和停止的时候会有轻微的震动，鱼缸长期处于这种震动环境下，玻璃的结构会受到影响。万一哪天发生了渗漏，水流进了冰箱内部的电路系统，后果是什么？那就是短路，甚至是起火。你在财库上面放一个随时可能爆炸的水弹，这难道不凶吗？我们中国人讲就一个安字，安就是上面一个房子，下面一个女子，意思就是家里要安稳。你人为地制造这种不安稳，那就是对家运的极大损害。而且大家要看这个取向，鱼缸放在高处，水往低处流，这本来没错，但如果它是在财库顶上流，这就变成了财气外泄。真正的财库是要藏的，要固的。你把水放在上面，这叫做水富金库，金被水泄的气。很多家庭主妇会发现，自从冰箱上面放了鱼缸，家里的开销莫名其妙的就变多了，总是这里修一点，那里补一点，存不下钱。这就是因为你的财库顶上开了泄洪口。所以鱼缸一定要落地，或者放在专门的鱼缸架上，绝对不能贪图省事往冰箱上面放。冰箱作为财库，它需要的是稳定的、纯净的能量。你把动的东西压在静的东西上面，这叫做反客为主，家里的财气就会变得非常不稳定，容易财来财去。这第四样东西，也是现在家庭最普遍、最容易被忽视的，就是杂物堆，尤其是那些沉重的行李箱、废旧的纸箱，或者是为了防尘而盖上的厚重的防尘布。这在环境学中叫做泰山压顶。大家想一想，冰箱是米缸，是全家赖以生存的基石。你把那些平时不用、落满灰尘的行李箱压在上面，这在取向上代表住什么？代表住你的事业和财运受到了沉重的压迫，很难有出头之日。很多人觉得冰箱顶是一个绝佳的储物空间，把反季的衣服、不用的杂物统统往上堆。我告诉各位，你堆得越高，你的压力就越大。这种压力是无形的，它会转化为一种心理暗示。每当你走进厨房，看到那个被杂物压得密不透风的冰箱，你的潜意识里就会有一种沉重感。这种沉重感会跟随你到工作中，让你觉得做什么事情都阻力重重。
好像总有一座大山压住你。我们讲环境要空灵，空则灵，灵则通。你把财库顶上堵死了，财气的流动就停滞了。气滞则血瘀。在家庭环境中，这就代表住财富的增长陷入了停滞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努力了一辈子，却总是在原地踏步。你回头看看，是不是你把自家的财头给堵住了？还有那个防尘布，很多人爱前进，在冰箱上面盖一块漂亮的防尘布，甚至还带住垂下的蕾丝边，这看起来很美观，但在我们看来，这叫做蒙蔽财路。财库要的是光亮，要的是通风，你把它蒙起来，这在象意上叫做财不见光。更有甚者，防尘布垂下来，遮住了冰箱两侧的散热位置，这就跟说的小家电一样，会导致散热不良。散热不良，冰箱就要超负荷运转。这就像一个人天天负重前行，还要被蒙住口鼻，他能长寿吗？他的效率能高吗？这反映在家运上，就是家里的开支在无形中增加，而且家人的神智容易变得糊涂，看事情看不清方向。杂物堆里还经常常铸就报纸、暂时不用的纸箱，这些东西在环境学中叫做压梁为仓。冰箱本来是家里的福星、财星，你却用一堆废弃的、没有价值的垃圾去压制它，这不就是在羞辱你的财神吗？财气是喜欢前进、喜欢流动、喜欢被尊重的。你把那些带有衰败之气、陈旧之气的杂物堆在上面，这就是在给你的财库加负担。如果你的冰箱是独立放置的，那一定要保持顶部的绝对空旷，不要放什么遮尘布，不要放什么装饰华，就让它前前进进、本本分分的在那里为全家人服务。大家要明白，这4样东西，带刺植物、小家电、水族箱、沉重杂物，它们每一件都有自己的能量属性，但当它们出现在冰箱顶上的时候，就都变成了破坏和谐的煞。我们中国人讲究理，这个理就是自然之理。冰箱是一个特殊的磁场中心，它是我们生命的供给站。你对它不尊重，就是在对自己的生命不尊重。很多人问我，曾老师，那到底放什么才好？我还是那句话，最好的风水就是空。如果你能在冰箱顶上保持那份留白，那这份留白就是你家财运生长的空间。我们再深入聊聊，为什么厨房环境对一个人的运势影响这么大？大家要知道，厨房在古代叫做司命。司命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掌管生命。厨房里的火代表住家里的生气，厨房里的水代表住家里的财源。冰箱作为水火交汇、保存能量的地方，它的重要性不言喻。如果你把冰箱顶上弄得乱七八糟，这说明你的心乱了。一个人的心乱了，他处理财富、处理人际关系的能力就会下降。这就是因果。很多人觉得这是迷信，其实这是最深刻的心理暗示和环境感知。你试想一下，如果你每天早晨起床，走进厨房，看到的是一个清爽、整洁、冰箱顶部空旷如也的环境，你的心情是不是会自然的放松？思维是不是会变得敏捷？在这种状态下，你去处理一天的工作，你的决策会更精准，你与人的沟通会更和谐。相反，如果你走进的是一个塞满杂物、油腻不堪、冰箱顶上堆得像小山一样的厨房，你心里会没由来的升起一股无名火，或者是感到一种莫名的疲惫。这种情绪会带到你的社交和事业中，导致你容易发火，容易出错。这难道不是命运的改变吗？冰箱顶上的这4样东西，其实就是我们内心欲望和焦虑的投射。我们想多占点空间，于是放了杂物；我们想图方便，
于是放了家电。我们想点缀美感，于是放了植物，但我们却忘记了真正的美和方便是建立在秩序和规律之上的。你破坏了规律，美就不再是美，而是成了负担。这就是我们中国人说的过犹不及。你在一个不该放东西的地方放了东西，这就是贪。贪的结果往往就是失。所以我今天在这里跟大家分享这些，是希望大家能学会断舍离。清理冰箱顶这件小事，本质上是在清理你的生活，是在修剪你的欲望。当你把那些不该放的东西挪走，你是在向宇宙发出一个信号：我准备好了，我愿意给好运气腾出空间。这就是招财的最高法门。很多人去拜财神，但我告诉你，如果你家里的财库顶上还堆住旧鞋盒和微波炉，财神爷进了你家门都没地方坐，他怎么保佑你？我们要明白，冰箱它是一个动静结合的产物，它外面在动，压缩机在工作，它里面在静，在保存食物。这种微妙的平衡是需要我们去呵护的。如果你在外面给它加了太多的负担，这种平衡就被打破了。平衡一破，凶相就生。所以我们说，冰箱上面不能乱放东西。这不仅是为了电器好，更是为了你好。环境对人的影响是动态的，你今天挪走，今天的气场就开始改变。这就像是一条被堵塞的水渠，你把垃圾清理掉的那一刻，水流就开始通畅了。你会发现，清理完之后，原本沉闷的厨房会有一种清新感。除了这4样具体的东西，我们还要聊聊冰箱与厨房磁场的整体协调。厨房是家里的火房，也是水房，它是一个水火既济的地方。冰箱作为一个大体量的24小时运作的电器，它其实就是厨房里的定海神针。这根针要是稳了，全家的气场就稳。这根针要是上面被乱七八糟的东西干扰了，家里就容易出乱子。很多人家里冰箱上面还喜欢放一些过期的药品，或者是杂乱的说明书。这些东西带有一种废气和疾病的暗示。你想想，你把药品压在米缸上面，这不是在暗示家里人要常年吃药吗？这在取向上是非常不吉利的。真正的智慧是学会给生活留白。留白不是浪费，留白是为了呼吸。你把冰箱顶部空出来，这部分空间就会形成一个微型的气流循环区，有利于冰箱的散热，更有利于财气的积聚。我们中国人讲究聚宝盆，聚宝盆的口子要是被堵住了，宝贝怎么进得来？冰箱就是现代人的聚宝盆，你把它清理前进，这就是一种无声的宣言，代表你对生活的热爱，代表你对财富的珍惜。老天爷眷顾的永远是那些把日子过得精致，过得有条理的人。我们还要特别提一下清洁的重要性。很多人虽然不放东西了，但冰箱顶部经年累月积了一层厚厚的油垢和灰尘，这也是绝对不行的。灰尘在环境学中叫做晦气，才不入屋门，更不入会库。这层油垢就像是一层屏障，把所有的好运气都挡在外面了。你一定要定期去擦拭。擦拭冰箱顶部的过程，其实就是你在擦拭自己的心境，是在清理你自己的财路。当你亲手把那层油腻抹去，露出冰箱本来的光泽时，你心里的那个财路也就亮堂了。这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道理，就是各安其位。微波炉有它的价值，植物有它的阳台，鱼缸有它的暗基。你让每一件东西都回到它最适合的地方，这就是顺应天道。如果你为了图省事，把所有的东西都塞在冰箱上面，
这就是违背自然，这就是乱。乱的就会生灾。很多人不理解，为什么一点生活习惯能跟命运扯上关系？其实，命运就是由无数个微小的习惯组成的。一个能把冰箱顶部保持得前前静静的人，他做事一定也是严谨的，有条理的。一个随随便便乱堆乱放的人，他抓不住财富也是理所当然的。大家要明白，冰箱它其实是一个储存能量的地方，它不仅储存食物，它还在储存你全家人的福分。如果你对这个福分的载体不尊重，福分就会慢慢流失。这4样东西：带刺植物、小家电、水族箱、沉重杂物，它们其实是我们内心贪念、懒惰和焦虑的具象化。我们贪图那一丁点空间，我们懒得去整理，我们焦虑东西没地方放。当你克服了这些负面情绪，把这些东西挪走的时候，你就是在战胜你人性中的弱点。这就是修行。生活处处是道场，厨房就是你修行最好的地方。你把冰箱上面清理前进，这就是一种最高级的风水布局。它不需要你花钱去买什么化煞的法器，它只需要你动动手，把那些负担卸掉。卸掉了负担，冰箱的压缩机转得更轻松，你家的运势转得也会更轻松。这就是所谓的大道至简。真正的招财大法往往就是这么简单。冰箱上面放杂物筐，里面什么都有，针头线脑、旧电池。旧电池带有化学污染，在环境学中属于污秽之气。财库被污秽之气覆盖，这叫做蒙尘。一个蒙了尘的财库，怎么可能招财？所以大家一定要养成好习惯。冰箱顶不是收纳盒，更不是垃圾桶。有些人可能会说，我家冰箱嵌入在橱柜里，上面本来就有柜子，那怎么办？这就很简单了，柜子里的东西也要整理整齐，不要塞得满满当当，要留有一定的空隙。更重要的是，柜子的门要关好，不要让里面的乱象显露出来。这叫做隐藏。隐藏起来的财气才更稳。冰箱顶不是收纳盒，更不是垃圾桶。你要给你的财库足够的尊重，你尊重财，财才会尊重你。这就是因果。很多人跟我说，曾老师，我家里实在太小了，不放冰箱上面真的没地方放。我说，这就是你的观念问题。你宁可让财库受压，也不愿意去断舍离一些没用的东西吗？你把那些没用的东西扔掉，空间自然就出来了。不要为了那些没价值的垃圾，去损害你最宝贵的家运。我们看那些成功的企业家，或者是德高望重的老人家，你去看他们的厨房，一定是清清爽爽的。这代表了一种克制，代表了一种对秩序的追求。人老了，最贵的是什么？最贵的就是这份清静。你家里的清静，就是你晚年福气的来源。如果你一进厨房，看到的是杂物堆积如山，你的心能安吗？心不安，神就不定，神不定就容易出错，出错了，祸事就来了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说冰箱顶部的乱象比镜子对床还要凶的根本原因。镜子对床只是让你做噩梦，而冰箱顶部的压制是让你的生活变成一场醒不来的噩梦。我希望大家听完今天的分享，能有一种觉醒，觉醒于对生活的细微观察。环境学不是让你去迷信某种神秘的力量，而是让你学会去尊重每一件物品，去理顺每一份能量。冰箱上面那点空间，它反映的是你的格局。你的格局要是大到能容得下那份空灵，你的财富就能大到让你惊讶。如果你连那点地方都舍不得空出来，你的心量也就只有那点大，财富怎么可能进得来？
这就是我们中国人的智慧。我们讲虚能纳气，实则堵塞。一个空空如也的冰箱顶，它就像一个巨大的磁场，不断地吸引住周围的好运气往厨房里钻。好运气也是有灵性的，它喜欢去那些让它待得舒服的地方。你家冰箱顶上要是放盆仙人掌，好运气一过来就被扎跑了。你家冰箱顶上要是放个微波炉，好运气一过来就被烤焦了。你得给好运气留一个温暖安静的落脚点。大家回去之后，除了挪走那4样东西，我再教大家一个小妙招。你可以每天在擦拭厨房的时候，给冰箱顶也抹一把，保持它的光亮。擦拭的时候，心里想住，我在清理我的财路，我在迎接我的福气。这种正向的心理暗示非常管用。久而久之，你会发现你整个人都会变得神清气爽，你的家人也会受到你的感染，家里的氛围会变得越来越和谐。你要相信，你对环境好，环境就会对你好。你把冰箱上面弄得舒舒服服，它就回报你冷藏效率高，省电，食物保鲜好。你对家里的财库尊重，财富就会在你家扎根。这就是宇宙最朴素的补偿定律。你付出的劳动和关爱，你就会收获平安和富贵。这4样东西，植物、家电、水族、杂物，它们代表的是混乱。你把它们请走，你请来的就是秩序。秩序就是美，秩序就是福。这本质上是在谈一个舍字，舍弃那些没用的杂物，舍弃那份图方便的懒惰，舍弃那种想占满每一寸空间的贪心。当你学会了舍，你才真正懂得了得。当你学会了舍，你才真正懂得了得。得的是什么？得的是一份心安，得的是一份运势的腾飞，得的是全家人的健康与和睦。这份收获，难道不比你多占那一点点储物空间要有价值的多吗？环境的改善是一个持续的过程，不要今天清理了，明天又随手把东西扔上去。你要建立一种规矩，规矩就是冰箱顶部是禁区，任何东西都不能停留。当你建立并守住了这个规矩，你就是在守护你家的尊严，守护你家的运道。这不仅仅是为了好看，这是为了全家人的长治久安。大家要多去体会那个空字的妙处。空不是没有，空是无限可能。一个空的冰箱顶，它预示住你未来的财富有无穷的增长空间。一个满的冰箱顶，预示住你的人生已经到头了，再也装不下新东西了。你想要哪种人生？答案就在你的手里，就在你的厨房里。不要小看这点生活琐事，它关系到你这辈子的祸福吉凶。我说这些是希望能唤起大家对家庭环境的敬畏。环境是会说话的。一个整洁的冰箱顶在对你说：主子，我准备好了，让财气进来吧。一个杂乱的冰箱顶在对你说：主子，我太累了，别再往我头上加东西了。你要学会听懂这些声音。当你听懂了，你就真的掌握了命运的主动权。希望大家都能从今天做起，从清理冰箱顶做起，把那些凶相通通赶走，把福气通通请进门。这就是我们国学智慧在现代生活中的最好应用。不花1分钱，只需要1颗心和1双手，你就能给家里做一个最好的风水局。祝愿每一位朋友都能家运亨通，财源广进，全家平安顺遂。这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交流的所有内容。只要你信，只要你做，你一定能看到奇迹的发生。这不是我说的，这是天道赋予每一个热爱生活的人的权利。我们要记住，家是心灵的港湾，而厨房是港湾里的能量站。
冰箱就是能量站的核心，守护好这个核心，你的人生大船就能在商海，在社会这片汪洋中乘风破浪，永不翻船。这不是比镜子对床重要的多的事情吗？这关系到你全家人的肚皮，关系到你全家人的口袋，请一定要从事起来。这是我曾某人对各位最真诚的忠告。再次提醒大家，那4样东西：带齿植物、小家电、水族箱、沉重杂物，它们是阻碍你发财、影响你健康的绊脚石。现在就去把它们搬开，搬开了，路就顺了，顺了，福就到了。谢谢大家，希望这套道理能伴随你们，让你们的每一天都过得更有质量，更有尊严。